老板，你真的准备穿这身回去吗？东西给我，差点远点，等我通知。好。哎，帮我们人捡垃圾捡了5个人了啦！哎呀，那是走走啊！走走，你去个孙女看看。姐，出门打工注意安全。一个女孩子别被骗了，这2个橘子拿着在路上吃。放心吧，姐机灵着了。快走吧，再晚就赶不上车了。弟，等姐回来，给你看大房子娶媳妇。好。姐，你回来了，走，我们回家说。姐姐，来喝水。姐，这么多年你都去哪里了？弟弟好想你哦。弟，姐姐这几年啊，其实都……哎呦喂，这还真是娇娇嘛！你不是要给你弟弟盖大房子，出去挣大钱嘛？哎呀，这如今穿得破破烂烂的，这就是你所谓的衣锦还乡？切，你们什么意思嘛？呀，你看，何超还生气了。弟弟，没事。哼，青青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这嘴还是得理不了人哈。走，老公，不要跟他们这种穷三亚说。弟姐，外面实在不好混的话，你就回来嘛，弟弟养你，干农活也能养活你的。这么多年没看见你了，现在看到你这个样子，弟弟好心痛啊。弟，5年前姐走的时候跟你说过，会给你盖大房子娶媳妇儿，但前提你得有个女朋友啊。你谈女朋友没有啊？姐姐，你就别跟我开玩笑了嘛，我每天干农活这么忙，哪有时间谈朋友嘛？前段时间王生给我介绍了一个，你看我现在这个样子，我都不好意思去见他。大房子这些都有了，跟姐来。Just make the crowd go.接下来的事就交给你们自己了。你们慢慢聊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弟，这就是王婶之前给你介绍那个小小。姐，有个问题我想请教一下。什么问题？就是为什么你们2个的皮肤都这么好啊，又白又细的？因为我一直在用这款美白淡斑补水面膜，像皮肤蜡黄的、有斑斑点点的都可以使用。这个面膜还可以淡斑啊！当然了，你可以反过来看一下，这款美白淡斑面膜可是有国创特制的，只有真正添加淡斑功效才会有的。只要我们坚持使用，就会达到我们想要的效果。是啊，就你前段时间给我敷了几天，皮肤好了很多，又白又细的。那这个应该很贵吧？不贵，现在商家做活动，69块8，到手10盒50片，平均算下来不到1块是1片，这么划算？还不止呢！为了皮肤更好的吸收，现在下单的话，商家还赠送这款电动美容仪。这款电动美容仪每分钟有3万次声波震动，像我们皮肤松松垮垮、有皱纹的都可以使用。它不仅可以搭配我们的面膜使用，像我们平时的精华、水乳、面霜都可以使用。冬天到了，我的皮肤也严重缺水，这在哪里可以买到？点击我视频下方小黄车就可以购买，不过数量有限，有需要的朋友赶快去购买吧！我建议大家一定要去抢这个美容仪，因为这个美容仪搭配我们的面膜使用，效果会更好。我抢到了，真的有美容仪，谢谢你，姐姐。Just make the crowd go. 就是个宝马嘛。你知道人生最可怕的是什么吗？是过度于关注于别人的生活，能抓在自己手里的东西才是你的。大家都是女人，我希望你多把心思花在投资自己身上。我把我喜欢的面膜分享给你，做到内外兼修，才是我们女人拿不走的财富。